自古逢秋悲寂寥，秋的诗词知多少，青山绿水，百草红叶黄花。自古逢秋悲寂寥，我言秋日胜春潮。晴空一鹤排云上，便引诗情到碧霄。夕阳西下，断肠人在天涯。节物岂不好，秋淮何黯然。西风酒旗士，细雨菊花天。感是悲霜鬓，薄羞十万钱。路车何日驾，归去饮东田。小帘愁卷月笼明，梦和星月未圆时。